人就是美这个连锁标杆奖的上海自然美生物科技有限公司，他们秉持的是创新、展示跟分享的。东森自然美董事长廖尚文从前行政院院长陈冲手中接过奖杯，东森自然美在众多企业中脱颖而出，夺得第八届杰出大陆台商奖中的连锁标杆奖。这是对于创新求变的台商的一个鼓励啊！那东森自然美很荣幸的能够获得这个奖，这个也是对东森自然美的肯定啊！那我们一直在创新啊，我们希望有创新的经营模式啊，不管是线上线下资源的整合啊，或者是我们的营运模式的改变啊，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。东森自然美不受疫情冲击，反而逆势成长，企业版图横跨两岸，在大陆有近900家的连锁店。疫情期间，东森集团总裁王丽玲更多次率先到店做保养，以实际行动挂保证，让消费者能够安心变美。东森集团整合线上线下所有资源，带给民众全新的美好体验。疫情确实是对我们线下的门市啊有一些影响啊，但是我们很努力的朝这个线上来发展，所以大陆这边我们在不管是直播带货也好啊，或者是执行长亲自上直播啊，这个都带来一些业绩啊。同时我们透过东森购物的东森集团的资源呢，在各种不同的通路上面呢去做产品的销售，这个也都取得很大的这个效益。全球的发展，这个是我们一直要追求的方向。所以除了大陆、台湾两岸的持续发展以外，在东南亚、美国等等啊，这些国家都是我们未来发展的这个方向。东森自然美开发自营商品，运用 AI 大数据带给消费者最好的服务，更推出美甲美睫的复合店，随着市场变化做创新改变，这份用心也获得多项大奖的评审青睐。光是去年就拿到了12项大奖，今年年初更狂扫亚太美业精品奖的6项大奖。东森自然美放眼全世界，将迈向华人科学美业的第一品牌。记者陈珊珊、江国辉采访报道。